今天这个彩虹肯定喜欢，肯定嘛，我还给阿哥买他喜欢的好东西。阿哥，你爱吃硬菜啊？晓得我牙齿不好吗？净吃些硬菜。这个硬菜跟你牙齿没关系哦，今天是菜哈，今天可以做神仙牙膏。哎，那我们这儿好生喝一下，吃吃神仙喽。哦，准备只兔眼儿，两到三斤最合适啊，喜欢噻。这是一个四川一绝的老菜哈，神仙宴在逢年过节的时候啊，做这个菜啊，必须有面子。断筋，塞进肚子里。阿哥，点火二，要再添个。冷水下入鸭子、花椒、葱姜、料酒，烧开后煮十分钟，焯个水。煮熟的猪蹄头切成片，冬笋切片，火腿切片。焯水以后捞出来，趁热抹上糖色，这儿一炸就上色了。锅烧宽油，七成油温，鸭子加油，油锁上色，慢慢这个颜色变深了。煮到两面金黄就可以了。七哥，准备一块纱布，铺上火腿、冬笋、蛇头，这样一层一层的铺。放上鸭子，剩下的边角料塞进肚子里，再来点大葱生姜，慢慢的了啊，再包起来，炸鸡，葱姜、盐巴、胡椒粉，煮鸭子的原汤，放上鸭子，炒好的糖色，凉水下锅，水开即食，大火蒸三个小时，再切点胡萝卜、莴笋片，时间到。哇、哦，太香了！七哥，蒸鸭原汤回锅，下入双片烫一下，轻轻揭开，哇塞，好香！扣上盘子，再翻过来，哇，开，猪肉断身拿出来，铺在鸭子上，汤汁勾个白芡，最后来点明油，七哥，淋上汤汁。最后葱花收尾，就这个神仙眼儿，我厚脸皮问你们一个小红心，你们给吗 ？Thank you。哦，还准备了个烧白头丸，来啊，七哥，要得很干。来阿公，先给你整个腿腿儿，你看一拉就烂了。哎呀，来阿公，来哪样也吃个腿腿儿。哇塞，哎呀，八十来板了，你看。透骨了都。啊，神仙的都传统我的。来生菜，阿公。全部脱骨的，我给不白的，我跟你说，这鸭子好香啊！哎呀，绝了！哎，不枉我这个三个小时，真的三个小时，我给。哎呀，哎呀，这鸭子特别的鲜。嗯，如果你觉得不用分鸭子，我这种肯定不亏鸭子。来，阿光吃块小白。对。哎呀，真的太难了吧？嗯。嗯。哎呀，我给我神仙都不还。哦。哎，皮都烂了。哪一个还装？嗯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儿。如果小白哥想付了这些款没，我打呗。我打过。我们连线，拜了个拜。